这一句话你在哪里看到的？这个在哪里看到的？哦，你够帅呢！电梯门口进来就证据了。你坐电梯下电梯门口就贴这个了，你等会看一下。那为什么那个要贴那边，这个贴这边？为什么？你们考试一定考的。所以为什么？你们电梯的门口电梯打开来就看到这句话。那为什么这个要放右边，这个放左边？我去看一下，这电梯门口，它贴的是对的，为什么？好，你现在打开你们课本了，打开你们的课本页，232页，有一条254页考虑题出来，也就是国家考试这种题目非常喜欢出。232页一题，254页一题，对的。不考虑我就在坐电梯出来就这个了。你们从1楼搭到9楼，电梯 open， 然后看到就这一句话，你们都没在看，要有敏锐的观察力。你看232页跟254页各考过一题，也就是说一副对联，它的上联就是你这样看过去，上联放这边，它的最后一个字一定是3声4声，然后从这边看过去，它的下联。最后一个字一定是1声2声放左边，就是你面对着门的那个方向。所以我们电梯打开看到的是对的。那你在路边摊啊，在路上会看到一堆都是贴错的，乱贴的，大小边啊，华色屏无分啊，那一种臭死。让232页跟254页各有一条，对不？你把它画一下，这种考试呢非常喜欢考的。那刚刚有人在问说啊，国文要怎么弄？我一直讲嘛，作文就是60拿一个85折，已经笃定当选了。所以你要从作文拉高分的。那作文的那个字要写得工工整整。好，那我讲一下前2天的大学联考作文题叫做远方。前2天啊，大学联考作文题目叫这个，然后它也就是说。你要这种题目跟我们考试是类似的啦，就是要突破现在的困境。你说你碰到什么困难，碰到什么挫折，你要把它突破，别惊了，你懂不懂？要你现在的障碍，然后呢，迈向远方，那坚定的往前走，那相信一定可以开创璀璨的人生。也是我一直讲的，天下没有打不倒的敌人，也没有冲不破的难关，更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。什么事都可以迎刃而解啦。那我刚刚就是88水灾，就是我超级记得，叫做好了，那以前还有一句我讲过，先讲上次讲的那个啦，没有永远的风雨也可以用进去啊。上礼拜讲的不记得不？没有永远的风雨，只有永恒的太阳。纵然身处是非纷扰的阴霾中，我仍乐观，知足的期待一片。上礼拜讲的。我背起来脏脏的啦，还有人说，你就去买那个空白的名片，各位啊，你们去买那个空白的名片哦，然后呢，你把那个重要的句子啊，就抄在里边。吃牛肉面没有来，火车没有来，捷运没有来，看一下背一下，回顾的你也啊，那去考试的时候顺便放在口袋里面，万一等一下就亮起来，万一形容没记也知道呢。因为那个看到一个字，你 idea 就跑出来。我高考有试过，那个30-40年前也是这样弄，我在考灵感就出来，飘飘细，那人下线，干嘛空白？就让看到一个字，就这个就一排下来，一排下来，你现在下去呢，后面就好办事了。因为作文就是怕第一笔下不去就12篇，第一笔下去之后，往后面就是并不流。作文如行云流水啊，刚刚泉水一直涌出来，但是你第一笔下不去就12篇。看到别人写的便也可以抓戏，越抓脑筋就空白，光要窝是谁了，什么都忘记了。所以你去买那个空白里面，把那个作文家具啊抄一堆放在里面，这样背一背。然后，你们知道吗？那一天背记2句就好，你去考试就下题了。最起码在答案里面有30-50句，你应付考试一定 OK。那你一篇作文用到4句、5句的格言，那类似那个有偏方有什么，你分数就会高了。
配方鸟我，鸟我。煮菜那些什么媳妇啊，炒菜为什么不要放肉丝啊？因为有什么？有违逆清香，有时候不要放肉丝。啊，你如果肚子空空的，你什么都没有，你就写不出来，懂不懂？哦，然后再来，人家问说，写到底40分，40分里面的那个阅读证是几分的？阅读证没范围，大概4点分了，因为那个古文观止有200多课啦，200多课的古文观止，高中课程90几个，大学观止几大课。那你怎么读啊？唐诗宋词元曲，年轻的小说法律，连那个《聊斋》什么都会考你。你读了半死，搞不好你1分你绝对没有1分收获。你读了半死，搞不好都没有。所以那个时候有一点运气啊。但是你在写阅读证的时候，都是往那个高层次的方向去思考一下。有些16分，有时候14分的阅读证，啊，剩下20几分就是成语部分一定有的。那最起码4分6分啊，或者题词啊，比如说什么生双胞胎用什么啊？啊，男生做生日用什么？女生做生日用什么？一定有4分6分，知道不？啊，过来写信的，像昨天大学考一个这个，自己，这个会什么场合啊？前天那个大学联考在骂说，哇，科学西洋就是讲那个副文啊，或者什么上面那一张，他说写一张那个感谢的，电视里面那个报纸上看到的。譬如这样去刷掉哦，然后写一篇感谢的登在报纸上面，就感谢总统、副总统莅临什么微博，啊，感谢人家的，结果呢考出来，譬如说那个西洋八叫做先什么？西洋八就是先考先言，或者什么王父什么啊，西洋物叫做什么？西洋物叫什么？先笔呀，什么贤笔呀，什么不，就是考那个。你回去电脑当一下，就是前几天的那个大学联考的那个，有考这个用在那个出刷以后，比如说很多长官来参加你的公祭，然后呢你就写一封信啊，感谢人家。那如果有钱人家就登在报纸上面，你看那个报纸都有登过了，你们注意一下，军舰用在那个办丧事那一种的。那一般我们写那个是军舰，是个军啊，我赶快。它这个是用在那个西洋。或者上古过那个西洋这边就要写什么旗啊？这边叫离旗，离旗的是这样吊唁的。然后写信到后面敬祝李安，李安嘛是用在吊唁。啊，我在讲笑话，如果你写给你同学，你要跟李安，那别人生气，因为他看不懂，他也不会生气。你说啊，你李安打动李安，你不是你气动嘛？就是写给同学啊，写给什么？你跟他后面写个敬祝李安，我保证他不会生气，因为他看不懂，所以他不会生气。你说阿公刀西洋，他不知道，没有注意看。啊，信中可能会怪怪的，信中，知道吗？这种东西啊。好了，再来讲一下那个联合报啊，前几天都错一大堆啊。那个李国修之刷应该用什么？享年、享受、得年。李国修啦，真的几岁？我去报上，我看电视在报对，啊，用什么？这个得年，联合晚报、联合报是用得年，第一版都写错了，要用享年58。过来，安详的离开了，哪个享？什么部？言部，就看那个字，那个3例都写一个士部哦。那个李国修啊，安详的离开人世。安详要写这个详，结果那个3例都写这个详，错掉了。还有今天报写一个李国修啊，能够反什么归真啊？图什么部？玉部。结果联合报第一版就写人部，就联合报那个第一版啊，就这样写的：返璞归真要学玉部，风尘仆仆的仆什么部？风尘仆仆的仆什么部？人部啦。然后宋楚瑜今天出一本书，叫做《煮什么得水》，那个水就是陈万，然后他用清明时节雨纷纷的给它改一下，然后这个叫做仿名的修辞写记下，比如说考一个这个叫做仿名的，你回去书上去看一下，或者书店啊，仿名就写一个什么，你们叫做什么夜来巴掌声，蚊子死多少那个，就是模仿古人的写法，我们叫做仿名。
然后宋楚瑜就是模仿这个清明时节雨纷纷。我上礼拜讲过的，谁的作品一定好的？作者叫做杜牧啦。杜牧听过了，他是一个清明时节，路上行人借问酒家，牧童遥指。杜牧啊，杜牧还写一个，什么轻罗小扇扑流萤，上一下叫天阶夜色凉如水，轻罗小扇卧看牵牛，听不懂啦？叫做秋夕啊，不是啦，那就是说唐诗宋词这个你给他们看一下啦。啊，你在写作文的时候，能够套一两句唐诗宋词，有欺骗老师的那个，让老师觉得说你很厉害，搞不好你只背这一句，他用上去。今天我常常讲过，高沙时代我去做谈判，就是他们那个学生，我常常讲笑话，他们一出来，从来出来，滚滚长江东逝水，浪花淘尽英雄。是非成败转头空，青山依旧在，几度夕阳红。一鞠躬，各位裁判先生，我们大概错戏了，要死。后来休息问他说：“啊，我就背这句，我打遍天下无敌手，每次我都讲中，反正裁判都不同的人。”啊，他就这样讲，那学生跟我讲这样，他一出来，滚滚长江，那个气势很恐怖的，你惊死啊！然后好了，再来一个，谁挥泪斩马谡啊？还有周四啊，8点到10点在播的啦。昨天也播这一堆，谁挥泪斩马谡？听没宝贝？孔明啊，然后他为什么要斩马谡啊？讲报姓名哦。为什么要斩马谡？这个注意报哦。孔明挥泪斩马谡，因为街亭之役。街亭之役这个马谡啊，打败仗。然后孔明就把它斩了，因为他是一个军令状。好，那黄坤辉做什么？黄坤辉做什么？我就没报过说，台联党的党主席把那个林世嘉那个立法委员把他开除党籍，然后报纸用说黄坤辉啊挥泪斩马谡，啊有那个后来就有人递补上去，那个立法委员就因为他们是不分区的。然后丧失党籍之后，马上丧失立法委员的资格。礼拜三的报纸登的了，忘对不？好，孔明挥泪斩马谡。好，再问你哦，谁中谁的空城计？5年级课本，5年级在教这个，谁中谁的空城计？司马懿中谁？然后司马懿算一个历史上一个很厉害的人物了。你看，司马懿哪一国的？他哪一国？三国是在哪一国的？魏国的。然后你看，后来谁把他统一天下？司马懿，还有一个他后来的孙子叫他的儿子叫司马昭。司马昭我们叫做什么之心，路人皆知。好，问你这句话谁说的？叫做曹髦，你写一下哦。就是后来曹丕的后代，曹丕死了一个叫做曹魏，叫做魏灵帝。后来是传都是那种小朋友做皇帝的，一个叫做曹髦，搞定那皇帝的小朋友啦。所以司马昭他们都比较臭屁的，掌控天下大权。后来呢，司马昭再下去就是司马炎，司马炎就篡魏，改过来就是晋，就是后来的晋武帝，就是后来的晋武帝啊，就司马炎，有没有听过这一对啊？那当时有人讲说，司马懿在曹操身边假逃脱的时候，人家讲说司马懿这样真老干，因为他属于狼顾型的人物。你们去看电视哦，他属于狼顾型的。什么叫做狼顾型呢？就是说他身体不要动，阿当玛可以想我转180度，啊，你转翻你看看，身体不要动，阿当玛可以想我转180度来转你的电体。阿当玛听过？阿当玛你听过？阿当玛恐怖力，就是阿当玛可以想我转180度，他这种说像山羊、野狼一样的，哇，结果这种人同老干。当时有人跟曹操讲说这个尊爷，就曹操别来都那个西宫别来弄，结果他的孙子就篡位了，改过来叫做晋，就后来的晋武帝。然后司马懿算厉害的人物，那昨天只播这个要做那个大都督了，
昨天播的。好了，那大学联考的这个远方的，我再讲一下，他说远方距离的期待，就是说对未来有什么期待，但是现在可能会碰到困难，你要怎么去突破它？然后呢，你有长期的坚持，那一定可以达到理想的那个。再往就是前两天的大学联考的题目，那你们现在只是题目改一改，那名称改一改，内容都差不多，都是类似这种不要怕困难不要怕挫折，要勇敢接受挑战那一种题目，只是名称改一下而已。听懂哦？好了，那你现在打开课本哦。课本前面那一堆作文的诀窍什么，我那都骗人的啦。你肚子里面空空的，你什么诀窍都骗人家了。主要你要多写才有用你懂不懂？你都没有写都没有用所以你回去掌控一下你的那个，自己多写几篇，来参考我里面的，把它名字背一遍，多写一下。那你写多了，你去考试就有用。好，那你先翻后面那个上次没讲过，有所为有所不为讲过没有？你翻一下面，在那个作文的70几页地方。哪里？哪里作文拜托国中课本第2册第1课，你回去找国中课本，你那个年代第2册第1课，现在改好像是第2册第2课。目前国中课本叫做汉汉笔夫志，爱爱内含光，悠悠故难讲。里面一个行之苟有痕，久久自芬芳。只要你有恒心有毅力，那一定精湛。在国中第6册第2课，你们那个年代你们现在应该第二课了，对了。目前国3的，你不信你去随便抓一个国生来问，他会告诉你，叫做老子的座右铭里面的高中课国中课本第6册了。第一句话叫做“无道人之短，无缩己之长”，就是卖功能到无为不为。里面就是汉汉笔夫志，爱爱内含光，悠悠故难养。汉汉就是很刚强的样子，人袂使伤咩硬柔弱生之徒，要以柔克刚。然后里面行之苟有痕，久久自芬芳。只要你有恒心，有毅力，你一定可以站领先一点，站自芬芳，你就做站你要有恒心有毅力，从这些方面去发挥再讲没有？你不信，你随便问一个国3的，他会告诉你第6册第1课里面的东西。目前国中课本这一个从民国70几年到现在都没删掉。你听我，那你们的考试的作文题目都是很白话，在民国80几年都考那种文言文，历史跨国际的两那种。但是从阿扁做地法委员80几年那时候就破口大骂那个考选部长。到阿扁之前，所有的作文题目都是那种很白话，看就知道。而且到前面给你一段引言，像前天的大学联考也有一段引言，这样写那个题目，知道不？所以你朝这个方向去弄就好了。好，你看那个79页，作文的79页，有所为，有所不为，这是我当年猜到的民国97年的光复节那一天，王世坚就在边上讲，因为当时他被控告，不是控告了，那个写说他跟一个女生去motel怎样，后来他就西解抓说没有。那我看到以后，他一直讲说，我做人是有所为，有所不为，连续讲了3遍。我刚好来这边上课，马上跟同学讲很重要。结果呢，98年的1月考初等考的作文题目就这个，7个字完全没有差。98年的1月份考初等考的作文题目就这个。那这个就是要从你们做记账式的有所为、有所不为去发挥。就是讲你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，你考记账式，你从记账式的角度切进去。下面记账式下面代志会使做，下面代志袂使做，听懂吗？加上你一些专业的东西进去，然后分数就会高。好，这个79页大概第一段就是解释题目意思然后第2段可以从古书上讲孟子说的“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”。好，你往下接79页，此之谓大丈夫往后接就是这个此之谓大丈夫再来字反的儿数也是99年普考的，这
自己反省一下，你的所作所为都不值，素者直也。我们上礼拜发的那个单张的讲义里面有，你反省一下你的所作所为不值。虽何宽博无不对，何宽博指那个台湾就是做港澳人那种的，穿的比较，就是那个3100块路边摊那种何宽博指那个衣服啦，就是指泛指一般老百姓，你能够不害怕吗？反过来正反而述，虽千万人吾往矣。这个叫做有理走遍天下，无理处步难行啊。那你说对的，你就在做，坚持去做；不对的，绝对不要做。公务人员就从不要歪多，不要 A 型去用。你的记账师就从不要跟他勾结啊，不要做假账，不要什么那堆，加上你的专业去发挥啊。知道不？过来第3段反过来讲，人都是有缺点，为什么？贪啊，歪啊，所以才有很多那种警察、中机关啊。你看那个陈玉珍，一个高等法院的检察官。也是类似那个周人生毕业那种 ，A 的5000多万在板桥，结果被关好几个月。一个女生哦，还没有结50岁，她跳得很快，跳到高等法院，做主任检察官。结果就是跟那个板桥一个什么，类似那个周人生那种，周人生条我也，有那个周人生啊，电玩大亨啊，以前我们3米的楼下，民国80年就是全台湾最大的那个。电动玩具，当时我们楼上那个5楼、6楼、7楼、8楼是建中补校、北女补校在补习的。那时候建中补校、北女补校建中夜间部的，他们补习，然后下来就一直打，乒乒，规堆都群自在那跑。就现在卖那个什么胡椒饼那些，以前就是民国20年前就是那个，后来因为爆发做是毕业的，扁扫荡，通通砍掉，才没有那个。但是那个陈玉珍那个法官也是一样，在板桥跟那个电玩大亨的。搞在一起，然后听说拿了5000多万，法官啦、警察啦、海关啦，大家都丢标了，最近一直升的，所以人都是有这个缺点。同样你的记账室，因为记账室好像是不是公务人员，所以比较少去，人家少去用这个啦，你可以写一写哈。好了，翻过来啊，这一段啊，力量是主观的，操之在我。来，再写一个，形式是客观的，陈之于人。这是我那个年代，民国60年读高中那个年代啊。6月15号，蒋中正在我们国家的立场，那有一本叫做我们国家的立场，就在国安会议上面讲的。因为那一年的民国60年的光复节，我们被踢出联合国，所以他当时有一句话叫做"庄敬自强，庄敬自强，处变不惊"，就那个年代最有名的话。这样我听过吧？好了，那我再强调一下哦，那个80页的第2画一下，非淡泊无以明志，非宁静无以致远。那个致远，当做实现你的抱负，实现你的理想。这是民国90年考那个海巡署的阅读测验，原文是诸葛亮写给他儿子的信里面。诸葛亮写一封信给他儿子啊，然后就讲这句话。宁静致远，然后呢，如果你问你阿爸啊，60年当兵的都会读这个书，叫做负重致远，然后叫做风雨中的负重致远，然后呢，风雨中的宁静，蒋经国写的啦，在民国60年就是全国最红的，你做兵你要看这个，要背这个啦，所以叫负重致远，还有风雨中的宁静，就从这边过来，就是呢。诸葛亮写给他儿子的信里面，然后你现在去那个莲池潭，莲池潭在哪里？莲池潭在哪里？高雄啊，高雄什么地方？哇，昨天电视一直播，莲池潭变成一个划水的最棒的场地。然后说人家划水，类似那个什么，你们叫什么钢什么人那个钢铁的那个，就从那边冒出来。昨天一直播的，莲池潭在左营啦，你记得不？然后那个莲池潭的老板就跟那个，现在改成什么台湾首府大学，以前叫做智源管理学院，在台南，你听过这两个我？现在改成台湾首府大学，就是莲池潭那个创办人跟那个同一个老板。那我记得民国88年，我这个学生去考那个国小学分班嘛，考那个智源管理学院，有报名就中了，结果备取200名啊，还可以读，因为当时呢就。考上这个，就是考上师院的，9所师院送，考上的话就放弃这个，
所以读实验，所以资源管理学在那个年代算很后面很后面，这等于报名就中了，在民国80年那个年代。好了，负重资源这个背一下哦。好了，那你就是要从你要，因为这是高炸写的啦，民国80年，那你们现在考试要加上你的专业东西，加上你的记账智能的记录。好，在81页，看重自己，关心别人，要从天生我材，天生我材。好，往下接。上礼拜才讲的对的，上礼拜刚刚讲义的，作文家里面这个天生我材第二，往下接，看拿出来看，叫做千金散尽还复来，代表李白做人慷慨豪放，答案就这个了。然后天生我材的材要写这个木材的材啊，它原稿是在李白的什么酒里面的？将进酒。好，第一段举例说明，然后第一段的地方看一下。颜渊说的“舜何人也？鱼何人也？有为者亦若是。”这句话是当年宋楚瑜的名言。宋楚瑜小时候就用这句话来替替自己。舜是一个怎样的人？我是一个怎样的人？只要我努力去做，可以跟他一样。后来报写说，宋楚瑜当时达到了，他变成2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在20年前的时候，当时李登辉跟连战是他长官，他如日中天。然后他今天有电视有说啊，什么？李登辉出一本书都没有扯到宋楚瑜，宋楚瑜出一本书都没有扯到李登辉，两个就是，当然都关系啊，用北宋。还有一个学校，张通龙啊，酒驾的那个关说案，结果今天监察院没有通过弹劾，你写一个弹劾2个字，被监察院弹劾，结果以4比8，4票赞成弹劾，8票赞成不弹劾，结果张通龙全身而退，不采集。印象弹劾有低下来，监察院弹劾没有过，考这个考的低下来。弹劾2个字还会写，要写这个，要写这个哦，这个是错的哦，要这个才对哦。监察院弹劾竟然没过，所以他安全过关。电视那个跑马灯一直出来，竟然有8票反对弹劾他，只有4票赞成弹劾他，所以他不改期。这个很简单，跟监察院稍微。按照自己稍微那个一定会没过。好了，那个再来第一段的后面用那个屈原的故事，生之察察，受物之，这个字本来念问。好，再看这边来，台湾什么地方有这个地名？台湾的哪一县有这个地名？苗栗啦。你要去采草莓那个地方吧，要去大湖那个地方经过这个。我去个大湖哦，里面有个汶水，没去过啊。他走70几线，那个快速道路就到了，在苗栗县一个汶水啊。好，这个茶是干净的，然后这个汶是脏的，就是我洁白的身躯不要受到外物的污染。过来含义很重要，这个含义在《晋学解》里面讲的。上百川而东之，为狂澜于既倒。那个狂澜指那个佛老的思想，写一下佛教跟老子的思想，因为韩愈很讨厌人家信这个。好，从历史上找证据啊，这个是看重自己，过来讲一些关心别人的。你不但要独善其身，你还要去兼善天下。好，第4章看一下，第2章第1章，李商隐的，好写一下。李商隐上礼拜讲过的，他是初唐、盛唐、中唐、晚唐的人物，晚唐的。然后他有一首诗叫做《向晚驱车夕阳只是飘给我嘞》，上礼拜那个都有哦。李商隐有很多诗，他写的诗都是用五体。他的诗都是用五体，以五体来那个，都用五体的。好，李商隐的，过来用范仲淹的、伊尹的，